我喜欢山，除了山有很棒的能量，还能看风景。对于热爱登山的人来说，登山大多数都是和自己对话。我常提醒自己，在山里要谨慎，不要因为走得久就低估每一次的挑战。所以我决定报名台湾的登山向导检定，学习更多的技术。这也是一支完整体验受训和考试的影片。在台湾持有登山向导证书的人统计是209位，在考试界里肯定算小众。如果你有点好奇，继续看下去。1、2、3，就！好，大家早安。今天是礼拜天，是我上登山训练课的第2天，然后一样要来屏东这边。今天会是室外课，我们要去丹林的蓬吉山上面做实习跟教学，然后内容会是地图的指认跟团队的管理。其实跟这个部落的朋友们一起上课真的是蛮有趣的，他们很常会丢出一些出乎意料的回答，然后让老师这个讲不下去。这是什么？沙士，可以。好喝的。这个是明天的力量，明天的力量。对。啊，今天嘞？今天的力量，今天的昨天喝过了，昨天喝了。好，第一堂我们先不靠任何的离线地图，用纸本画坐标，前进。整体来讲是往东边走，然后过程会东南东北这样换。Hello， 那正在拍呢。我的同学们，既有道路，山区地形并没有变化到很，这样子要看到，比一下，录影，来录影，所以你就可以跟我们要欢呼吗？那大家的水有带吗？没有。大家的保利达有带吗？没有，喝完了不是没有。我们曾经拥有啦，我们曾经拥有，但是现在没有。是我跟你的爱情吗？你叫我把你放心上，可是我想把你放心里。走不下去了。好多额外的话题。去啦！好了，走。走。阿里。部落的朋友真的太可爱，但我慌张的要命。绳结绝对是我的罩门，因为我从来没有学过，一次就要学8种基础绳结，更不用说考试还要结合应用，听得不飒飒，绑得哩哩啦啦。除了单八字结，还有双八字结。教官，我八字都还没一撇呢。你看它没有办法压紧，3种绳子就比较好用。它是比较细，绳子，你就是讲到关键字，不要讲错。比较细，一直录到奇奇怪怪的话语，被骗越录越长了。我会讲，影片出来都是哔哔。我刚才要讲说我的太短了，你的太讲清楚，这个你可以大声讲啊。你都长毛了呢。应该6年级了，这个6年级就长毛。要不要烧一下？收毛。什么时候可以下课？莫名其妙被叫来绑天幕。他突然松了，我们现在现学现卖。确定是那样吗？又没看到，没看到就是在质疑我。银绳结可以调整银绳的紧度，把这个贴幕拉紧。确定吗？大家早安，现在是早上的7点钟，还没有化妆，所以我先把这个遮阳罩戴起来。那今天是受训的第3天，我们会去来义乡的山上走野路做实战训练，也会野营，所以帐篷什么的昨天都打包好带在身上了，会3天2夜。在来义的河床停车场集合，大家准备好了吗？一顶敞篷。教官还在烦恼今晚要睡哪，我们可爱的来义乡部落的同学已经开始玩弹弓。这片平时没什么人来的山丘是来义部落的后花园，可以听他们聊打猎的故事，放陷阱的位置，就像我们在聊哪条巷子的干面好吃，真的是不同的世界。台湾很多山地都是原住民的传统领域，也有许多旧部落的历史，是在平地长大的我感到遥远的事情。
原来山在每个族群心中的角色都那么不一样。这堂课还没结束，就已经收获超值。哎，云地人果然还是太嫩。借用旧部落场地上课，需要跟族邻们有简单的仪式，告知我们来这里的原因。仪式主语叫做巴雷西，准备了槟榔、香烟、酒各3份。代表人告知完要把手上的酒喝完，仪式结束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差不多整装完了。这里是加拉阿夫斯来义旧部落，然后这边实在太旧了，以后也是一个可以健行的路线，所以它的设施都弄得蛮好的。但是老师就觉得，哎，这样太舒服了，不行，我们还是要继续去前面走一段，然后找一个可以野营的地方，要自己判断。3天2夜的山里野营受训，比坐在教室里上学科有趣。收到教官给的坐标后，练习轮流把队伍带到指定位置。第一个当今天的第一趟行程的向导，好险没有带错位置，有顺利把大家带到坐标上的地点。好，表现不错。你可能会想，有手机离线地图，为什么还要看纸本？有这么原始吗？我练习后觉得在山里的路感变更好，还有往前走，地貌是不是跟判断的一样？这个在有探勘行程的规划里是重要的能力，只是照着轨迹走，反而因为敏锐度不够，增加在户外的风险。这是我认为可以保命的关键能力。你觉得自己路感好吗？你会刻意练习吗？欢迎留言自己的经验哦。经过了讨论之后呢，决定搭在林道旁边这里有一个空地。刚刚讨论了很久，因为在野外找适合的过夜点也是一个必备的技能。然后大家都有带开山刀，所以可以简单整理一下。一定会，除非你把你的头再整理一点。搭好帐篷喽！不要就不要照看不到的，但是如果要扎那边的话，可能要考虑到那个。看你还有几。宁愿开车开到台南，台北人开到台南，我也不要开到台东。今天是第2天，要换营地了。你有没有在爬山的时候遇过突然的午后雷阵雨，却找不到雨衣放哪？或是登山没多久就觉得某边的肩膀特别酸？或许运气好都还没遇到，但是在很极端的状况下，每一件小事都会间接影响心理和生理。我去塔达芬温泉一共5天的行程，当时打包后的重量是11公斤，教练的长天数纵走经验非常多，原来还有很多我没有注意到的小技巧，我都偷偷学起来了。刚认识了这个打包的过程之中，发现考官的医药包非常的完整，三角巾、不冒热饮、绷带，甚至连药水都有。哇，还发现了一个超惊人的卫生棉，这个是帮女生带的。真的是惊人又贴心的一个很贴心的举动。就有一次带客人他也是跟我一样穿短裤他滑倒被碎石割伤，本来是用纱布再贴，可是伤口太深，没办法止血，伤口是横的还是直的，就照那个方向去贴的，然后纱布再缠着。如果你有女客人的话，也可以用像保险套也可以用包扎伤口用，比如说贴着，然后下面剪掉嘛，套起来，对，防水。可以撑那么大对啊，可以，而且它还可以防水。我真的是很多知识你常受伤就会有了。所以如果你把它摊开来，4个钉全部下了，不用绑很紧，撑起来之后再去把它调整到你想要的松紧度，基本上就完成。就这么简单。哇，你这个又一个生活智慧，你可以再说一次吗？昨天你在这里整地的时候，我想说为什么要拿这些蕨类当地毯？怎么讲？类似通风啦，与地隔绝嘛，对啊，它不会直接吸到地气，几乎都干。而且昨天雨下蛮久的，还可以昨天下那么大的雨，你看我也没漏水，也没湿。太帅了！好，1、2、3，就！还是没有啊？他们在那个。我们领导到了吗？他点的到了吗？
练的最后一晚，大家围炉分享排湾族野味。第一次喝到这个汤，树豆加生姜熬煮，不用复杂的调味就超级好喝。我喝到肚皮都胀了才停下来。野营非常放松，受训需要的生火对部落来说是生长过程就学到的科目。平常不去注意的植物，是猎人山上休息天然床垫。我们上山是为了过不一样的生活，族人在山上就是家。这一晚现在想起来，除了不停的哄堂大笑、歌声，我和教官3个平地人都获得了排湾族的名字，这是很棒的礼物。那应该就是我有种感觉。母尼。我也喜欢母尼耶。哦。有排湾族的名字。之前伊嘛在为第三大做我讲过见证啊，我讲嘛就话加深的不完，当然的对母尼。对母尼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母尼。母尼。其实我觉得这次来上这个登山向导也是很临时决定要来，然后我觉得也是因为我之前爬山玩水做很多户外活动，但是后来我觉得大家不是都会问说你是山系还是海系吗？那我就想说我都可以，后来就越爬越喜欢山，就因缘机会嘉豪问我要不要来上课，所以我就来，因为就是很挨人啊，压力有点大，我要躲在角落就好。可是我这几天相处完就觉得是交到很多好朋友的那种感觉。在上课的时候啊，练习的时候，大家都会来关心我，然后帮我弄一些东西。我有受大家帮助的一天，我也要有能力有一天可以帮助别人。我觉得有你们一起当我同学，就觉得很开心，这样子。可以吗？怎么那么讲话？才几分钟而已，你的时间不要太久，30分钟就好了。好了，希望大家都可以考过，这样灯光对巨星来说，简直就是一个萤火虫。你们要我讲什么啦？今天是受训的第3天，昨天是最后一个晚上，所以大家都好兴奋，然后起了萤火，一直聊天，还有唱歌。但是今天还是要上课，伤患的包扎教学，还有绳索系统，满满精实的一天。现在在学如何救人，简易的背负系统，背人的。谁知道我？好，背完之后绕一圈哈，绕一圈找找拉紧，越直了，越紧越好。出。对，慢慢来，对，好，慢慢来，可以吗？哦，好重！现在迎娶的方式变成是女飞男，可是我们男飞女了哈。1、2、3，好。钱什么时候可以下课？又来到最陌生的环节——绳索系统。这里面要准备的器材至少3种，要熟8种基础绳结，依照不同的环境搭配使用。有时候当横渡封闭的辅助工具，有时候攀爬需要做人身确保。在台湾登山常听到的3大事故之一，就是坠落山谷。想着这些风险练习一次又一次，安全就是从这些细节日积月累而来的吧。恭喜我们各位学员完成了这3天的这个训练，等下由我们的大哥来去做一个晋升，借由这样子的一个我们讲的人间烟火狼烟，让我们的祖灵不要再继续的陪伴我们哈。结束了这3天在来义这边的树科实地训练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开车下山，场地车收完毕。接下来下一次就是考试了，好。
是考笔试，后面就是我们家的考场，笔试大概1个小时的时间。考完了，现在等成绩出来，好紧张哦。童子平，及格。耶，有过有过。考完搭帐，考完打包，考完装备，体能，天幕紧急避难绳结。现在今天的 highlight 煮饭，好饿呢，吃饭，好饿。是露营哦，录影。今天是考试成绩公布的一天，爱运动资讯平台受证检定查看。天哪！我学科100分呢，数科81分，合格了！耶！我合格了！ Hello， 终于考完登山向导了。我来分享一下这次考试的心得。首先呢，学科100分是怎么来的呢？这本120几页的题库一定要熟读3次，考前再复习一下重点，就稳过。数科的话呢，我自己犯了一些错误，在1000公尺以上的营地煮白饭，我没有把它水的比例再增加一点点，导致我现场煮出来的白米没有在家里的那么透那么好吃。我觉得这是应该有被扣一点分数。再来就是他抽签题目要搭天幕的时候，我抽到的是不能使用现场的树枝树干做固定，等于我只有2个登山杖，限时15分钟，我的动作有一点慢，变成有1-2个银钉松松的，这一定是会被扣分的，因为天幕看起来就是没有非常的漂亮，非常的完美。整体来讲，我还蛮推荐这次的课的。如果你想要继续当一个合格的登山向导的话，你一定要在接下来做2次的登山实习，然后检定官会陪着你，看你带着客人上山。如果像我一样想要体验这个登山教育、学习知识、学习技术的话，到这个位置就好了，不用再进去。我觉得蛮推荐艾格探险的。这几次的上课我都觉得非常的扎实，每个老师都一直在输出，你也要一直在输入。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扎实的训练。如果你已经有一点登山经验，又想要挑战更难的行程，或是未来有可能当向导的话，我推荐你来找他们上课。我觉得很开心，因为不只是考了一张证照，而且我真的是有学习到东西，还交了一群好朋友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有任何的问题都可以下面留言分享你的想法。这部片就这样啦，那我们就山上见。那个筷子好可爱哦！地上剪刀，不是削的啊，试一下。竹筷，我是母尼，迪木尼，迪木尼，迪恩迪木尼，迪木尼。哦喂，阿乌牙丹，阿牙丹，点阿乌牙丹，阿乌牙丹，对，迪木尼。